我伫咧雕菩萨的时阵呢，我会甲菩萨请求，我讲菩萨啊，我即久在开你的面，啊，你着爱互我真静的心，甲我加持者，互我真紧会当甲你做好势。父亲因为一梦因缘梦见观音菩萨要他做玉雕佛像，那我父亲也因为这样的一个因缘呢，尝试了第一件的作品就很庄严，因为这份庄严给我们有信心，所以我们持续的在佛像的推广当中，不断的去用心去推广显宗跟密宗，那么走到现在已经21年了。在这种内涵里面我们也得到很多的指点，也很多的学习我因为接触佛教时间比较长，所以呢，我有观察我们佛像的历程，在一个雕塑的过程里面，从岷山大佛那一种大型件，到了中小型件的所谓的这个鎏金佛像，或者是木雕的佛像。那以目前来讲，我们华人非常的喜欢玉器，但是在玉器的创作里面，很多人都往商品、往动物件、花鸟件去做落实，而我自己很有心意，我觉得这应该是如果能够在物质上多加我们宗教法相的创作，可以为这一个世代带来一个心灵上的祝福。所以我觉得从大型件的创作到小型件的佩戴，这个时代的因缘，小件的作品反而可以契合现代人到世界流走的因缘，而且进一步的去学习到佛法的内涵。我想这是我们作为玉雕佛像的一个理念跟使命。说到天母收购店的邀请来做展览，那对我们来讲，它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缘分。我们希望透由我们对于玉雕佛像21年来的这种创作的这一种法相，能够在百货公司里面，让更多来来往往的消费者呢能够去欣赏佛像艺术的美我希望透由心灵的滋润，能够带给所有观赏者一份甜美的那一种内涵。